ハロー。ハロー。おはよう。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。今日はリンと山頂まで来ました。山頂のところに、はい、トマタが。もうすでに。霧が強すぎて何も見えねえ。下山去一个石原的地方，打败哟，超漂亮，哇，简直一点就在这边。感觉超喜欢这种地方，可以钓钓鱼，挖挖山菜，在这里造一栋小木屋，那想必是超惬意啊。有时候觉得生活是自己选择的，也可能会选择留在学校，留在都市里面，但是看到这种景，这种风景呢，之后就会好好反思，是不是在这个世界上有更适合自己居住的地方，有自己更想去的地方。啊，
然后来到这边，突然觉得，比起在城市里面，或者说在自己家里面，来外面看一下，我觉得是非常棒的。虽然昨天爬山爬得超累，然后今天下坡的时候就小脚趾也很累很痛，但是总觉得所有的事情都是互换的吧。卡奇卡扣康斯瑞。